设计逻辑正确，分区清晰，整体思路偏稳，但越往深处猜就越能感受到它在稳与省之间的取舍。它不是不能更猛，而是工程师有意把它的极限压在安全线之内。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上一集我们把傲海旗舰能量舱的性能全测了一遍，240瓦输出，82.5 的转换效率， PBS 不完全兼容，看似合格，却离极致还差一口气。今天该让它交出底牌了，我们要把这台号称旗舰级的能量舱彻底拆开，从结构、散热、电芯到主控 MOS， 一颗一颗验明正身。240瓦持续时间短，是热设计问题还是电路妥协？ PBS 拉不满是控制策略限制还是芯片选型保守？这一集我们不看参数，不听广告，只看它的电路真相，到底是工程美学还是精致包装？这一次我们用撬棒和螺丝刀来回答。首先拆解之前，我们对这个充电宝附赠的这根240瓦的 CC 线做一个拉力测试。这根 CC 线三次拉力，最大的一次是60公斤的拉力啊，就把它拉断了。我们现在把这个线材把外皮剥开，给大家看一下内部线性的情况。剥开外皮，这个线材竟然没有屏蔽层啊，三根裸露的镀锡线为负极，一根红色的正极，四根细一点的线为信号线。这每一根线材内部都设有抗拉纤维，这个60公斤的拉力全靠这里面的抗拉纤维啊，没有任何屏蔽措施。然后我们把这个 Type-C 头剪开看一下内部的芯片，这个 Type-C 头咱们全部已经剥开了，只有一颗 E-marker 芯片的单芯片设计。 332D 是深圳辉能贷半导体推出的一款 USB Type-C 电子标签芯片，也叫 USB E-marker 芯片，它同时支持 Type-C V2.2 规范、 PD 3.1 规范、 USB 4.2.0 规范和雷电3、雷电4规范，支持 PD 3.1 EPR 扩展功率范围，同时已经通过了 USB IF 协会认证。辉能贷2015年成立，专注智慧能源控制技术研发。这就是咱们拆开的傲海新建能力舱内部的 CC 线，大家觉得这个做工用料怎么样？你们来评判啊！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对这个傲海新建能力舱本体做一个拆解。充电宝拆解内部有锂电池啊，拆解的时候会伤到内部的锂电池，发生爆燃的危险，请大家不要模仿。这句话我们每次拆解都要强调一下啊。我们沿着充电宝这个缝隙把它慢慢的撬开看一下，这个卡的非常的紧啊，我们从顶部撬一下这个装饰盖看看。黄颜色的也是属于装饰吧。终于把它拆开了啊，大家看一下，这内部全部都是灌的散热胶啊。壳体内部同样是灌着这种散热胶啊，这就是取下来的电池模组加主板模块，主板上面覆盖着一层散热硅脂贴，屏幕模组用双面胶把它固定在这个中间，取下屏幕的排线。充电口模块它是通过排针连接到主板上面，主板上面有几颗固定螺丝，我们把它卸掉。底部还有一块主板也是通过排针进行连接的，上下板之间用来散热的硅脂贴，六颗21700的电芯组成的一个六串电池组，通过裂片点焊连接在底部的这个保护板上面啊，电池用一个框架进行固定着。这是充电宝的三片主板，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主板，然后我再来给大家介绍内部的电路及元器件使用的情况。
在测试片里，我们已经看到这台新建能量仓的高功率策略问题、充电口纹波问题，这些现象单看数据很难解释，但从内部的电路架构来看，原因就几乎一目了然了啊！这台机器采用了典型的三段式电路结构，电池组、主控中枢以及三口功率区布局规整，逻辑没有毛病。虽然堆满了电感电容 MOS 管，但从布局和元件规格可以看出，工程师更强调的是稳定性优先，而非极限性能。所以它的测试表现并不是偶然，而是整机思路的结果。接下来我们就从主控与电池保护部分开始，看它在安全、性能与成本之间是怎样权衡出这条稳而不狠的路线。电池部分选用的是深圳鹏辉能源出品的21700圆柱电芯，单颗容量4600毫安时，能量是 16.56 瓦时。我在网上面查了一些资料，这颗电芯的放电倍率只有 1.5C， 它的瞬时放电能力非常的一般，注定它更偏向安全型架构而非暴力输出啊。鹏辉能源成立于2001年，主营锂离子电芯及储能系统。电池保护部分采用深圳创新微微电子出品的六串保护 IC， 型号为 CM1361DAT。创新微2017年成立，专注 BMS 电池保护与电源管理芯片，配合两颗深圳新飞鸿半导体 FH1904 保护 MOS 管，共同完成过压过流及短路保护。新飞鸿2010年成立，主营功率 MOSFET 器件。均衡电路部分由4E5120电阻加 Y2 的三极管组成六组分支，形成被动回路。电流采样电阻 R002 功率电阻，用于主控端检测放电电流大小，实现过流保护及效率统计。 NTC 热敏电阻用于电池温度检测。主控供电部分采用的是两极降压结构，前极使用上海西鹏微电子的 SSP9451 降压芯片，配合旁边 4.7 微亨合金电感提供稳定电源。西鹏微成立于2016年，专注电源管理 IC， 后期由深圳赫尔微半导体 H133HLDO 芯片输出 3.3 伏给 MCU。 赫尔微成立于2017年，主攻 LDO DCDC 线性稳压器件，主控核心是上海灵动微电子 MM32F0140。 灵动微2011年成立，专注32微 MCU 芯片，这颗 MCU 负责整机通信、功率分配与温控逻辑，是整台新建能量仓的大脑。配合全彩显示模块以及独立 NTC 温度检测，让系统状态更直观。这一套主控与保护架构用料稳，逻辑清晰，安全余量是充足的，但从电芯到控制策略都偏保守。它保证了稳定与寿命，却也决定了这台机器敢跑但不敢久跑的性格。新建能量仓的三口输出区是整机最核心的部分， C1 和 C2 口升降压架构完全一致，核心协议芯片采用的是两颗深圳应急性科技出品的 IP2366， 这款芯片支持 PD3.1 PBS QC SCP 等主流协议，单颗最高功率可以达到140瓦，双向快充。而且还有一个要提醒的是，这一颗芯片应急芯是提供定制服务的，它的 PBS 兼容性不行，证明这颗芯片不是应急芯给它定制的啊。应急芯2014年成立，国内快充协议芯片主流企业之一。 IP2366 配合四颗深圳怡元科技出品的 ET6470T NMOS 组成全桥拓扑，完成升降压。这款 MOS 是没有资料的，怡元科技2015年成立，主营功率 MOSFET， 属于性价比取向的厂商。两个 C 口的电源切换使用新飞鸿 FH32P03 PMOS 管进行功率分配切换。输出滤波部分，充电口端采用的是东莞荣誉电子220微法35伏电解电容，加上四颗 MLCC 组合进行滤波。荣誉电子2001年成立，主打铝电解与滤波电容。电池端则分配的是湖南盛通电子220微法35伏固态电容，加四颗 MLCC 进行滤波。盛通电子2019年成立，以固态电容常见，这样的滤波组合的话，属于控制成本的滤波方案。电流采样电阻使用的是 R005功率电阻，背面还有一颗 VBUS 开关管，跟电池保护开关管用的是一样的型号，来自深圳新飞鸿的 FH1904。 Echo 则是用的一套独立的降压电路，采用的是珠海智融科技的 SW3526。 智融科技2014年成立，也是国内快充协议芯片的主力供应商。滤波组合同样是盛通电子和荣誉电子的两种电容，220微法25伏盛通电子，100微法35伏来自荣誉电子，这是电解电容。 VBUS 控制开关管也是用的新飞鸿的产品8205双 NMOS 开关管，控制电压切换，电流采样电阻为 R010。
这是三路升降电路所用的滤波电杆，两个大功率的，一个小功率的。整体功率架构思路正确，但器件选择偏中低档，都在够用的边缘，性能被设计本身锁死，安全稳得住，但离极致还差半步。从这个整机架构来看，这个傲海新建能量仓的电路属于典型的安全型旗舰的路线啊，设计逻辑正确，分区清晰，整体思路偏稳，但越往深处拆就越能感受到它在稳与省之间的取舍，它不是不能更猛，而是工程师有意把它的极限压在安全线之内。先说优点，架构稳健，整机采用六串电芯加独立的主控保护电路，搭配两颗保护开关管，创新微的保护芯片，热检测有双 NTC 均衡电路全覆盖，安全逻辑相当完整，这台机器几乎不可能出现过放或者温度失控，对于普通用户来说，这种安全感是最大的底气。第二，主控逻辑成熟，灵动微的 MCU 芯片配合英极星的两颗 IP2366 协议控制器的组合，相比傲海早期的机型，兼容性的话有一点点提升啊。多口响应速度快，不断连的现象明显改善，说明整机的控制环路调得相当稳，工程基础扎实。第三，散热设计有章法，电芯区用导热胶包覆，功率区集中散热，虽然这种方式不算激进，但确实让热量传导路径更加的均匀，对于长时间中等功率输出，它能保持稳定的温升，整体耐用性不错。但是问题也很明显，首先就是电芯规格偏弱，六串一并 1.5C 倍率，鹏辉的21700电芯本身就不是为高倍率输出设计的，它可以爆发240瓦，但只能维持5分钟，电芯的物理上限决定了这台机器永远跑不出真正的满血旗舰的续航。第二，功率级用料保守，全球 MOS 采用的是怡元的 6470T， 这种小厂的 NMOS 开关管导阻应该是不低的啊，发热快，长时间高功率下会提前进入降额区间，加上滤波电容的容值略小，导致 C 口的纹波偏大，这就是我们在测试中看到的 C 口不稳 A 口漂亮的根本原因啊。总的来看，新建能量仓是一台工程思路非常清晰的产品，整个架构没有毛病，安全有余量，做工规整，但缺乏真正旗舰该有的冒险精神。它能打能稳，但不敢拼，在消费者眼里它是一台可靠的全能选手，在极客眼里它是一台稳得有点太慢的新建。回到起点，这台傲海新建能量仓从数据到电路我们已经看得够透，测试片里它的表现中规中矩，能冲能稳，但始终是留一手，拆解之后更能确定这不是技术限制，而是工程选择，六串 1.5C 的电芯决定了它的底线，保守的功率级降温策略又决定了它的上限，从结构到架构，它像一台被精心雕过的安全阈值的机器，每个环节都稳得漂亮，却没有哪个环节敢再往前半步。对于普通用户来说，这样的产品再合适不过，它安全、兼容广、发热低，笔电、平板、手机都可以搞定，你不用担心烧口，不怕连不上，不必管策略，只要插上就能用。但是对于极客玩家，那些追求满血长冲的人来说，这台新舰更像是一艘限速版的旗舰，它能飞却永远不会点燃全部的燃料。所以我的结论是，傲海新舰能量仓是一台优等生，但不是冒险家，它赢在安全与平衡，输在激情与极限。如果你想要一台可靠的出差伴侣，它值得入手，但如果你想找一台能让你热血沸腾的性能怪兽，这一艘新舰可能飞不进你的银河。测试为了了解，猜测为真相，认真测载客观输出，我是李火车哉，非常感谢各位老铁们一直以来的关注和鼓励，有你们的陪伴才有我一直猜下去的动力。这期视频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